哎，怎么今天吃这样多东西？有什么这样特别？怎么要吃这样多东西？今天是中秋节，因为今天是中秋节。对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 Mid Autumn Festival 的 Steamboat 啦。你刚才看到谁啊？嫦娥，说的很夸张。哇哦！这个是吃火锅最开心的时候。我们来，姐妹。他妹妹哦。怎么这样？ Bird Nest Mooncake. Okay, again more bird nets.